小龙虾只有夏天才有，但是昨天竟然在河边发现了一只，可是却被这头蠢驴给放生了。今天我准备做个捕虾陷阱，把它们一网打尽。先给田螺按摩一下，放进去当诱饵。做好啦，小龙虾都喜欢藏在有水草的地方。再找个石头把绳压住，这样撒到头上指定得起个包。最近天越来越热了，不过小蝌蚪待在这里还是挺舒服的，不知道它有没有想……等下就让小布头上起个包，应该差不多了。果然抓到了，终于可以大吃一顿了。哎，怎么又是你自己？你是孤儿吗？这次你可要看好了。小布，看你干的好事，这里的食物还是太少了，玩去吧。今天先凑合一顿，吃完饭还是去别的地方吧。回来吃饭啦！好香呀，一只龙虾也不够吃，幸好我还留了点米饭，多吃点，小布。我的饭量很小，一次吃半碗就够了。龙虾拌饭真好吃。吃饱了，好像又要下大雨了，我们收拾一下，赶紧走吧。最近吃的越来越少了，我们准备去南边的森林，那里的物资应该会丰富一点。小蝌蚪也找到了自己的亲生兄弟，我也可以安心上路了。小布，不要欺负人家。对不起啊，慢羊羊。沿着河边走还能收集一点田螺，好饿啊，吃饱再继续走吧。小布，看你干的好事，再捣乱就把你丢进山林里喂鲨鱼。就剩最后一点了，煮个田螺野菜粥。水也没有了，不过我还有几瓶汽水，用汽水也可以煮。这是国货新潮果汁汽水，华阳1982，经典的老广州风味，而且还是真低糖零脂肪，一点也不怕胖，果汁含量大于10%，6种口味都超级好喝，看着就很美味。先冷一会儿，这个盘子盛不了粥，再给小布做个小碗，真精致呀！小布一定很喜欢。我的粥，你怎么又自己吃完了？一点都不给我留，亏我还给你做过碗。找食物的时候从来不帮忙，除了捣乱就知道吃。我忙活半天一口都没。你走吧，走了就别回来。我一个人也可以过得很好。下雨了，哼，先在这躲一下吧。好饿呀，今天还挺冷的，不知道小布有没有地方躲雨。野外拾荒的第82天，昨天因为吵架，小布和我分手了。今天我准备做把弓箭，马上就要去森林了。我一个人还是得有把远程武器，先找只瘦点的竹子，竹子有很强的韧性，可以用来做弓柄。哇，好多竹笋呀！今天可以饱餐一顿啦。接下来再去找点绳子做弓弦，这种树皮还挺结实的，可以用来做绳子。嘿，耶！用树皮搓绳子千万不能三心二意，好饿呀！先把饭煮上吧。其实小布不在，我自己还是挺无聊的，不过可以找人聊聊天。最近我一直在玩这个新域，上面长得帅性格好的男生特别多，而且都是真人认证过的，照片、身高、年龄、工作都看得到，聊天也特别热情大方，不用担心没话题。看我刚上线2分钟，都有10几个人给我打招呼了，有人陪的感觉真好呀。大家有没有想找对象或者交朋友的？赶紧点击左下角试试吧。编好啦，饭也做好啦。不知道小布今天有没有东西吃？难得挖这么多笋，最后把绳子绑上，亡灵之弓就做好啦。这种弓箭的威力很强，一定要注意安全。肯定是箭没选好，再试一下。哇，不错，可以出发了。野外拾荒的第83天，经过这2天的深思熟虑，我还是决定去找小布。虽然他好吃懒做、忘恩负义，不仅笨还很自私，脾气大、胆子小，不爱干净、屎尿又多，但也不是一无是处。毕竟他听话的时候一点都不乖。羊妈妈，你见过上次那头小白狗吗？好吧，小布，小布，小布，好像快下雨了。小布，小布，小布，到底跑哪去了？好累啊！这有一个大蘑菇哎，不过看样子就不能吃。肚子都饿扁了，这种芦笋好像可以吃，我以前见别人吃过，查查怎么做的。以前流量都不够用，还好现在电信推出了超大流量卡，每月100G 全国高速流量，贷款 APP 免流，月租只要29，首月还是0月租，点击下方链接就能免费领取，全国包邮。
天快黑了，得赶紧去找小布了。其实晚上一个人走这种路还是挺害怕的，总感觉有人在后面跟着我。小布，我在这儿，小布，终于找到你了，我都想活你了。饿坏了吧？我还给你留了一碗饭。天快黑透了，我们走吧。小布，等等我。真呆劲。前面可以避雨，怎么突然下这么大？只能先在这儿躲一下了。衣服都湿透了，虽然这里很潮湿，但总比淋雨强。幸好昨天我还备了点干柴，地上的水太多了，得垫高一点。小布身上的毛很难干，要想办法给它做个雨衣，不然很容易感冒的。这会儿雨小了，去找点材料。这种藤蔓可以用来当绳子。下雨天的草莓怎么这么大？这个叶子的防水效果应该不错。野菜也好大呀，今天吃定你了。哎，我还是喜欢吃小的。又下大了，赶快回家。虽然今天的温度不低，但身上都淋湿了，还是挺冷的。其实我也是第一次做雨衣，不过没有我搞不定的东西。玩够啦，饭也煮好了，挺久没有吃野菜了。其实偶尔吃一顿，还是那么难吃。穿上试试吧，还挺合身的。这种雨衣看起来很简陋，其实穿上也没什么用。